当初呢，是因为我咳嗽了将近4个月，那4个月当中呢，我咳到我这个肚子旁边这个排骨都每天都很痛，只要咳就是很痛。那有好多人介绍我去看医生，可是我一直都没有去。那再一次的机会，偶然的机会就是李医师他教我怎么样去调整呼吸，结果太神奇了，那个牙套戴了3天之后，4个月的咳嗽真的完全就好了。嘿，我真的很感谢李医师，那年来每天晚上都抽筋，很伤脑筋，也看了好多医生，可是一直都一样。对，可是我自从戴了这个牙套之后呢，你知道吗？一夕之间，我的抽筋完全不见了，晚上睡觉也睡得好，对，身体变健康，然后精神也变得很好，对，所以很感谢林医师。